吼吼吼吼！太爽了，爽不过3秒就有一件头疼的事情。是这样，我在泰国之前不是开了一个店嘛，就在清迈大学对面。结果今天呢，我这个泰国朋友给我打电话说他被起诉了，因为我当时在开这个店面的时候，无线网呀什么都是委托这个泰国朋友去帮忙做的。那当时我在关店的时候啊，这个费用我都清完了，但是这个无线网呢是1年的合同，那当时还没到嘛，结果我就没管，他也没在意。呵，好家伙，这个呢，今天给他发了个邀请函还是什么，就是说要起诉啊，他不按照这个合同去付钱啊，怎么的？哦，好上头啊！所以说，在泰国这边一定要去注意一下，像无线网这个啊，我听到的好几个人，比如说，那我办了一个无线网，我现在要停的话，好像是停不了，因为你签了这1年的合同，你必须要缴够这1年的钱。那你当时如果你的套餐比较高的话，你可以降低一下，没关系，但是你不能不缴。如果你不缴的话，像我们外国人啊，你走了之后，他是你拿你没办法，但是你这个护照，就这个电信系统你就别办了，他就办不了了。好了，这些事儿都走远一点，今天带你们去逛一逛其他地方，好不好？当当当当，到了啊，万宁嘛。今天我也要在这里去吃饭，所以说我们顺便过来看一看，好不好？哦，要测了，来，现在自己贴这个叫什么 sticker 啊，证明我测过这个体温了。这就是现在的宁曼一号啊，前段时间这边举办了一个咖啡节，那现在没有这个节日的话，就基本上没什么人啊。这里原来是这个2楼的出口，现在2楼已经不开，然后只开放了1层，1层还有一些地方都没有租出去呢，那边都是空的啊，店铺。哎呦，这个小姐姐在直播吗？是同行吗？哼，好像是。也不知道是不是抖音或者说其他平台的啊，没关系，对吧？这是一家餐厅，宁曼一号这边吃饭，我看找哪儿呢？不行了，再去其他地方看一看，看看有没有夜市什么的。对面那个街道啊，不知道有没有夜市，不过看着好像哦没有。然后左边这边进去呢，就有很多的商铺啊，这边也是在开着。之前里面有一个太北茶，反正是游客特别喜欢，我们倒还好了。应该有很多游客在这边去买香水啊，对对对，我说的就是这个茶啊。走，今天晚上我们大概7、8个人，现在我不知道在哪里吃饭啊。我朋友说又是送行局一个啊，请我吃饭。啊，前面有一个蟹同心，1个月前还是2个月前，他们这边有个蟹同心中标了，但不知道是哪个店，他们有好几个分店，是这个吗？蟹同心，哎，好像是前面那啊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个蟹同心啊。那这个区域我估计也没什么意思了，我看看不行的话再去外面吧。他们让我来找地方啊，你说这个地方7、8个人。吃也吃不好，也没有个什么小酒水，对吧？算了吧，那边都是些小店面啊。哎，旁边这个泰国明星像不像国内那个特别出名的演员，就是瞿颖？哎，猛地这么一看，还是有点像的啊，尤其是这个肤色。也不知道这个里面啊装的是草还是什么东西。哎呀妈呀，我先碰到熟人了啊，因为不方便出镜，这个也太巧了啊！哦，对，我们不是约好了吃饭嘛，对吧？碰到你们也是很正常的呀。我这个脑子瓦特了，瓦特了，瓦特了。哎，这个脑子真的是啊，刚才还说跟朋友吃饭，人家都约好了来到这边嘛，6点多碰见了，很稀奇，然后我还一脸懵的样子，是不是？那带了个充电宝又没带线，我现在得去买个线，这就跟裸奔着去丈母娘家白扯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走了1公里啊，终于找到这个 seven 了，随便拿一个便宜点的吧，79铢，因为家里面线太多了，看岔劈了，这个真的是。这个还不是苹果的，苹果的怎么这么贵啊？贵1倍啊！行吧，那就 OK 啊，iPhone 能看。走，买好了，我们现在去玛雅对面找个地方去吃饭吧。哎，
前面这个兰州拉面不是在这儿吗？上次在这儿拍过啊，吃过一次。哇，这里什么时候开了一个卖瓷器的店呢？哎，这家店不错，因为这些杯子啊也是非常实用啊，我们买回家里面就是说可以招呼客人啊什么，对吧？我挺喜欢那边的，我喜欢素一点的，当然别太花里胡哨的啊，像这些估计就没什么用了。Hello， 萨瓦迪卡，萨瓦迪麦，麦迪呀，麦迪我就走了，拜拜。很多人问我说啊，清迈只有古城才是市中心吗？其实也不能这么去算啊，在清迈这个地标中，如果含一个字叫摩，对，差不多就是这个发音。如果是比如说摩强康，那就是长康，对不对？那这就代表着是市中心了啊，市区内了，也不是市中心，市区内了。你们如果在搜这地标的时候，但凡看到这个，那就证明是在市区内。因为我这其中两个朋友啊，他们是从英国过来的，所以说在这边想找个热闹一点的，就选择这块了啊。我们再往前去走一走。哎，这个小店不错哟，挺清新的是吧？也是卖那个蜡烛的，我在上一次视频当中那个市场中出现了，对吧？这里现在是停车位了，以前大家都明白，对吧？我也不再多说那些话了。哎，这个好像没人租了是吧？要不我租下来给他干个店。哇，哦，这里，对，就这家店吧。那我现在开始看一看啊，然后我们就 let's go， 就是这家店，我们今天就定在这边了。但是这一桌好像是有预定啊。那对面呢就是这个玛雅顶层，也可以去喝酒啊什么的，现在已经开了啊。因为旁边这些呢已经有人在做了，没有戴口罩，为避免引起不必要的麻烦，我就不拍过去了，好吧？谢谢大家的理解啊，谢谢口风卡。完全大变样了啊！以前这边的时候是有乐队，然后呢是一个小酒吧，也是非常热闹，然后这边全都是吃的这一片，现在都改成餐厅了嘛。这里以前，哎呀，我没有扫到你。现在啊，我们每一个人，如果是你不打这个疫苗的话，进到任何的公共场合，你必须要测这个啊。这个是不管是去酒吧也好，餐厅也好，你只要不打疫苗就要测这个。我们佩服这种东西，挺好的啊。这一个是100株啊，每个人都要测，如果你不打这个疫苗的话。就这种行为我觉得非常棒啊，比个心点个赞给他们。很多人可能他们不愿意去接受疫苗，这个呢咱们就另说，但是他们这种行为呀，今天这个行为我觉得非常的棒。虽然我前几天去的店好像也没有啊，也没有，但是现在在泰国，如果你去酒吧或者夜店的话，那这些场合它都是需要测这个核酸的。然后呢80到200泰铢不等啊，看价格，反正我基本上遇到的就是80、100、80、100这样的啊，挺好的，挺好的，也是为了其他人的安全着想嘛，对吧？那再看一看我们的玛雅啊，对面，对吧？要 say 拜拜了，这个真的是倒计时了啊。最近这几天呢，也是在跟各种哥哥聊天，然后吃饭啊什么的，一直在给我送行。那说实话啊，其实他们也像是我的父母一样在嘱咐着我，让我就是该怎么去注意啊，小心呢。我最近这几天吃的饭，就是说遇见的人都是我在清迈最重要的这些人，特别重要。当然也有一些重要的人在国内啊出不来。好了，今天的就这样吧，学会控制自己，在外面一定要学会稳定自己的情绪，不要跟任何人发生矛盾啊什么的，因为到头来伤害的只会是自己嘛，是吧？记得关注、订阅、点赞哦，谢谢。